者冯一宁台北报道，在荧幕上诙谐逗趣的像 F 徐熙娣，可以说是一个超级奇葩。在拍摄 BELLA 浓浓封面前一天，他竟然很不争气的尝了一颗豆子。小 S 自己说要拍摄一本很重要的杂志，可是我尝了一颗非常窝囊的豆子。虽说如此，进棚的时候他还是像国际巨星一样带住超强气场跟光环登场。1994年，小 S 跟子子大 S 徐熙媛追星追成演艺圈内人，从离经叛道的乖乖美少女到今日幽默风趣的美魔女。出道20年的她，工作前还是经常感到很紧张。她说有时候紧张到肠躁症发作，但是拍完照让她看照片时，小 S 又总是自己喊出好好好，怎么会美成这样。对小 S 来说，她可以前卫搞怪性感，还会给人意想不到的惊喜。小 S 睡拍杂志对我来说真的太得心应手了，我非常有把握能表现好。但拍戏主持唱歌前我都会非常恐慌。小 S 面对大场面有多紧张，他自曝自己不止一次在大型颁奖典礼前祈祷断电，或在演唱会前担心手抖被人发现，这才让人明白荧幕前敢言敢爱敢疯狂的他其实也只是个平凡人。与老公 MIKE 走入婚姻后，小 S 变成了一个一世一家的女人。白领浓浓提供提到人生的遗憾，小 S 说后悔没有多认识一些男生。白领浓浓提供